狂妄的家伙，我今日非要打得你跪地求饶不可！楚宪硕怒了，可就算他再愤怒，但是他此刻的画风却也变了。他本来是打算杀了楚风的，可是现在他只打算教训楚风，让楚风出丑，但是却并不准备杀了楚风。之所以发生这样的转变，就所以因为楚风修炼了神罚玄功，他觉得楚风能够修炼神罚玄功，那背景定然也是非同小可。大千上界怕是没有任何一个天族能够掌握神罚玄功，由此他断定楚风定然是其他上界来的，并且楚风背后的势力很可能是其他上界的霸主，那样的势力非同小可。就算弱于楚氏天族，却也是一方庞然大物。他若是贸然杀了楚风，怕是要惹上大祸，所以他也是不敢杀了楚风。虽然他并没有打算下杀手，可是收拾楚风的机会，他却也绝对不会放过。毕竟不管怎么说，楚风都是修炼了神罚玄功的天才，若是击败楚风，那对他楚宪硕来说也是一件光宗耀祖的事情。所以此刻楚宪硕的威压可不是无形的，在场的所有人都能够看得到，那威压金芒璀璨，排山倒海，以万军不可敌的气势向楚风压迫而去。可是面对那正面压迫而来的威压，楚风却是不慌不忙，他的眼中散发着绝对的自信。破！猛然间，楚风大喝一声，在他的身前便出现了一把金灿灿的大剑，此剑自然是远古战剑。远古战剑一出，那排山倒海而来的威压顿时烟消云散，被硬生生的击退了。这一刻，莫说旁人，就连楚宪硕也是大吃一惊，毕竟远古战剑的气息非同小可，他实在是做不到波澜不惊。那是什么？看到远古战剑的第一反应，所有人都是惊讶的。先不说这把大剑所散发出的王者之气是那般的与众不同，单说这金色大剑的力量就足以令人震惊。这金色大剑可是具备着逆战一品的力量，是秘技，好厉害的秘技，我还是第一次看到这般厉害的秘技。此刻就连仙兵庄主的目光也是产生了变化，因为如此厉害的秘技在整个大千上界都从未见过。这楚风今日一出手就展现出了神罚玄功以及这等秘技，两种堪称传说中的手段，更加确定了楚风的来路不凡。这楚风还真是让我开了眼界，就连红发老者此刻也不淡定了，他终于知道为何楚风胆敢以2品真仙的修为挑战4品真仙的楚宪硕了。此子的确不凡，仙兵庄主淡淡的说道。他这话声音很小，只有他周围的那些仙兵山庄的人能够听到。他似乎很吝啬自己的夸赞，所以不想当众夸赞楚风。庄主大人，那您来看，这楚风能斗得过楚宪硕吗？红发老者问道。他已经迫不及待的想要知道这场对决的结果了。这件事我可说不准。楚宪硕身为楚氏天族之人，在修武方面的手段绝对不弱，楚风能否胜过楚宪硕，那还要看他能否继续给我们惊喜了。仙兵庄主说道。听了仙兵庄主的话后，红发老者以及仙兵山庄的其他人则再度将目光投向了楚风与楚宪硕的战圈之内。这场大战才刚刚开始，究竟谁胜谁负又充满了未知，他们都开始变得专注起来，不想错过这场战斗任何一个细节。楚风，事到如今，我不得不承认你的确有点手段，但是你若要是觉得你凭借这些就能胜我，那你仍是异想天开。你楚风是修武奇才，我楚宪硕也不是平庸之辈，天极血脉的力量可不只是你解开了。楚宪硕说话之间，他的眼中雷芒涌动，很快的耀眼的雷纹也是在他的额头之上汇集而成的，那是一个地字，地级雷纹。楚宪硕修炼的乃是德罚玄功，德罚玄功已是不俗，楚宪硕能够背负天才之名，的确是有些手段，更何况他还成功的解开了天极血脉中这雷纹的力量，更是说明了他的天才之名，名不虚传。换作往日，他施展出这样的手段，定会引来赞叹的目光以及夸赞的语言。只是今日他这地罚玄功在楚风那神罚玄功的面前的确是黯然失色。但不管怎么样，雷纹依旧是雷纹，这是能够增强力量的手段，更何况楚宪硕修炼的还是地罚玄功，所以此刻他的战力已是提升了一大截。尽管他的修为并没有提升，可是他的战力的确比先前强横了许多。接招！楚宪硕说话之间，衣衫舞动，磅礴的威压再度自其体内散发而出，这一次无论是声势还是力量都比先前强大了许多。然而当那威压靠近楚风身前的远古战剑之后，却再度消散开来。这一刻，楚宪硕不仅眉头紧皱，更是惊讶地张大了嘴巴。哪怕他动用了雷纹，竟然也无法撼动那远古战剑，这足以证明楚风那远古战剑的厉害。我就不信了。楚宪硕手腕一转，一把银色的大刀便出现在了手中。这把大刀长达3米有余，精雕细琢，气息不凡。这乃是一把半成仙兵，并且品质非常之强。我就不信你还能挡得下来。半成仙兵入手，楚宪硕的战力再度提升，而随着半成仙兵不断刺出，一道道光刃也是不断的轰向远古战剑，刺耳的轰鸣不断响起，远古战剑也在此刻开始动摇。然而楚宪硕的攻击还只是试探而已，那只是随意的攻势。接下来他开始使用武技，当使用出人境武技之后，远古战剑已经扛不住了，不断的向后退去。此刻楚宪硕终于看到了胜利的曙光。然而楚风意念一动，那远古战剑竟然向回退缩而去。当远古战剑来到楚风近前之后，开始绽放出特殊的光芒。下一刻，远古战剑竟然与楚风相融，楚风进入到了远古战剑之中。当楚风进入到远古战剑之内后，他的战力并未减弱，远古战剑就如同防御阵法一般，将他护在了当中。但是面对楚宪硕咄咄逼人的攻击，楚风也是与远古战剑一起不断的被击退。但哪怕如此，
楚风却依旧不慌不忙。只见楚风手腕一转，神龙挟持便出现在了掌心之上。神龙挟持出现之后，楚风的战力也是瞬间大增。当战力整体提升之后，那远古战剑也是变得更加强横。楚宪硕的攻击已是无法奈何楚风。挡下楚宪硕的攻击之后，楚风也是不再一味防守，开始发动攻击。楚风的神龙血齿不断挥动，一道道凶猛的武技便开始向楚宪硕反攻而去。此刻，楚宪硕已是陷入了劣势，哪怕动用祖境武技，他也依旧不是楚风的对手。眼下，楚宪硕根本不敢与楚风正面抗衡，面对楚风不断攻来的武技，他只能落荒而逃。想不到这楚风这般厉害，在使用如此强横的秘技之际，竟然还能够使用武技，看来胜负已定。楚宪硕四品真仙，竟不敌楚风。看到楚宪硕那狼狈的样子，许多人暗自定下结论，觉得这场战斗是楚风胜了。可是定下这种结论的，乃是修为较弱者，至少不是绝对的高手。而如同红发老者和仙兵庄主这种存在，却并没有觉得楚宪硕要败了，相反，他们都觉得楚风怕是要倒霉了，因为他们都看得出来，楚宪硕的逃脱乃是故意为之，他是在酝酿一种手段，而这个手段将是楚宪硕能否战胜楚风的关键。终于，楚宪硕停了下来。当他停下的那一刻，楚风的攻势已是轰然而至，那可不是寻常的武技，而是祖境武技。这击弱是击中，按理来说，楚宪硕必然是要重创的，甚至楚风若不留手，足以将楚宪硕斩杀于此。可是，眼见着那已经无法躲避的武技，楚宪硕的嘴角却掀起了一抹笑意。一声巨响传来，凶猛的涟漪更是肆虐天际。可是此刻，在场的许多高手却都是眼前一亮，哪怕是楚风，也是目光一动，因为他惊愕地发现自己的祖境武技明明已经轰在了楚宪硕的身上，可是楚宪硕却是毫发无损，是那白色的气体。楚风注意到楚宪硕此刻的身上覆盖着一众白色的气体，那白色的气体如同云雾一般，若不是仔细观看，根本就注意不到。可是那白色的气体非同寻常，那不是简单的仙级武力，那是一种更为复杂的力量。是那白色的气体挡下了楚风的攻击，可是那既不是武技，又不是秘技，楚风一时之间无法确定那究竟是怎样的手段。而就在这时，楚宪硕的身上忽然传来一声巨响，与此同时，那白色的气体也是急速增强，不仅将那围绕着他的能量涟漪轰散开来，那白色的气体更是在这一刻化作了白色的狮子。这只狮子长达100米，看上去就像是云朵构造而成，可是它的气息却是非常的强大，至少此刻它的气息已经远远的强过了楚风。而此刻，楚宪硕就站在那狮子的头部，凝视着楚风。仙法，这是仙法！楚宪硕少爷竟然修炼成了仙法，厉害！不愧是楚氏天族的天才，竟在4品真仙境就修炼成了仙法。这一刻，在场的许多人都露出惊叹之色，他们终于不再夸赞楚风，而是对出现手的手段投去了惊叹的目光。如果说之前一直给予他们惊喜的是楚风的话，那么此刻给予他们惊喜的便是楚宪硕。而从周围之人的议论声中，楚风也是得知这所谓的仙法是何来路。仙法至少踏入真仙境的人才可以修炼的一种手段，仙法与武技类似，都是修武者的一种手段，但却不同于武技。如果说武技是单纯的运用武力而施展的手段，那么仙法则是一种结合了精神力的手段。也就是说，想要修炼仙法，不仅修为要达到真仙境，还必须是界灵师，掌握着极强的精神力，否则是无法修炼仙法的。而仙法的力量则是远远强于祖境武技的，所以此刻楚宪硕才会散发着压制楚风的气息。你的修为还不到3品真仙，哪怕你天赋再好，也不可能掌握仙法。我这仙法名为天师拳，虽然谈不上是多么厉害的仙法，可是对付你已是足矣。你现在若是跪地求饶，向我认错，我可以既往不咎，放你一马。但是你若冥顽不灵，还要与我一战的话，我可不敢保证我这天师拳轰出之后，你是否还能活着站在这里。楚宪硕对楚风说道。说这话的时候，他的眼中布满了自信之色。在他看来，他既然成功的施展出了这仙法天师拳，那么楚风就注定要败在这里。仙法吗？还是第一次领教，所以我楚风倒是想感受一下仙法的力量到底有多强。楚风说完此话，他意念一动，那一把金灿灿的巨斧便横在了他的身前，那乃是秘技远古战斧。当远古战斧出现之后，楚风的战力也是随之攀升。此刻的楚风竟然丝毫不弱于楚宪硕，他们二人的战力已是旗鼓相当，那也是秘技。如此强力的秘技，楚风竟然能够同时使用。看到远古战斧横在虚空之上，在场之人皆是大吃一惊。按理来说，强大的手段只能使用一种，楚风在使用远古战剑的时候还能够使用竞技武技，就已经让人刮目相看。眼下他竟然还使用出了如此厉害的秘技，2种秘技同时施展，这是有违修武常理的事情，寻常人根本做不到，哪怕是天才也承受不住那种力量的压迫。但是楚风他却做到了。其实换做之前，楚风的确做不到，但是踏入真仙境之后，楚风的肉身也发生了变化，所以现在的他已经能够做到将远古战剑以及远古战斧同时使用。想不到你还掌握着秘技，只不过你这把斧头显然不如你的那把剑。虽然这斧头提升了你的战力，但是仙法之下，任何手段都是枉然。同等修为之下，我有仙法，你无仙法，便已经注定了你要败在我的手中。楚宪硕依旧满面的自信。是吗？楚风淡淡一笑，随后他的目光竟然变得凌厉起来，说道：可我楚风偏要试一试你这仙法的威力。楚风话音落下之际，剑眉倒数，那远古战斧已是在他的催动之下
向楚宪硕攻了过去。既然你找死，那便别怪我不客气。楚宪硕一拳轰出，那覆盖着他的百米巨狮竟然发出一声咆哮，随后猛然飞掠而出，脱离了他的肉身。那百米巨狮竟然可以在空中奔跑，虽然看着它就像是一团云朵所化，可是此刻的它不仅栩栩如生，如同真正的雄狮一般，更是威风凛凛，霸气非凡。可是楚风的远古战斧却毫不示弱，金芒闪烁，宛如冰中王者，向那巨狮刺了过来。此刻在场之人皆是睁大了眼睛，紧紧地凝视着那再度对决的二人。他们知道楚风与楚宪硕的这场对决究竟谁胜谁负，在此一战之后便会揭晓。气势汹汹的仙法天狮拳如同真正的猛兽一般，大嘴张开，嘶吼连连，似要连天空都要吞噬。而远古战斧虽然没有发出吼声，可气势却丝毫不逊色那巨狮，仿佛所有阻挡他的都将被他斩断开来。终于二者靠近，他们还未真正的接近，但他们所散发的气息便开始了对决。涟漪开始翻腾，如烟花一般绚丽的扩散，可那涟漪却是那般凶猛，仿佛可以毁灭一切。一声巨响传来，天地都是为之一颤，在场许多修为弱的小辈更是被那股颤动震得瘫坐于地。是那仙法与楚风的秘技轰在了一处，本体交锋，涟漪更盛，那汹涌的涟漪威力变得更强。幸亏在场有着不少高手坐镇，他们凭借威压就足以挡下那涟漪，否则若是那涟漪落了下来，那么在场的所有100岁以内的小辈怕是都要葬送在那涟漪之中，尸骨无存。可是此刻的人们却根本没有心情去关注那涟漪的强弱，所有人都盯着那正在交锋的仙法与秘技，毕竟这是决定胜负的关键时刻。猛然间，高手们的目光产生了变化，因为那仙法已经溃散开来，随着仙法的溃散，那涟漪也开始消散。此刻无论高手与否，都能够看到天际上的情况。楚宪硕的仙法天狮拳已经消散了，可是楚风的远古战斧却依然横在虚空之上，依旧是气势不凡，威风凛凛，如万兵之王，藐视一切。不，此刻的远古战斧仿佛气势更盛，光芒更强，就仿佛在告诉世人，这场对决是他胜了。不可能！楚宪硕不敢相信眼前的一切，歇斯底里的大喊起来。可是很快的，他大嘴一张，一口鲜血便喷了出来，紧随其后，他的双腿也是发软，竟然半跪在了虚空之上。此刻他的脸色也是变得苍白如纸，如同死人一般，气息更是虚弱的很。看来仙法天狮拳他虽然成功的施展而出，可是对他的负担却也是不小。可就在这时，那远古战斧忽然动了起来，携带着磅礴的威压向那楚宪硕攻了过去。此刻的楚宪硕实在是太虚弱了，远古战斧还未靠近，其所散发的威压便将楚宪硕压迫得失去御空之力，如断线的风钟，从空中坠落而下。宪硕大哥！见此一幕，楚氏天族的众位小辈同时拔空而起，想要接住楚宪硕。可是当他们靠近楚宪硕之后，却也都被远古战斧的威压所笼罩，一时之间哀嚎不断。他们所有人都无法抵挡远古战斧的威压，与楚宪硕一同从虚空之上跌落而下，最终全部落在了地上。因为下落的力道之强，竟硬生生的用他们的肉身在地表之上轰出了一座超级大坑。然而这还是楚风留守的结果，否则凭借着远古战斧的威压，怕是除了楚宪硕之外，楚氏天族的众位小辈全都要死。但是此刻虽然他们没有死，可却如同死狗一般趴在地上一动不能动。然而远古战斧却并未停止下落，仍在向他们压迫而去。眼见着远古战斧越来越近，楚氏天族众小辈的脸上都充满了恐惧，他们在那远古战斧之中感受到了死亡气息，他们真的害怕楚风会杀了他们。因为事到如今，他们已经发现这个楚风就是一个无法无天之辈，他什么事情都敢做，这自然也就包括杀掉他们。楚风，你要做什么？住手！你若敢杀我们，我楚氏天族绝对不会放过你。楚宪硕忍不住了，开始歇斯底里的大喊起来。尽管他已经竭尽全力的让自己声音显得气势磅礴，可那颤抖的声音仍无法掩饰他恐惧的内心。然而对于楚宪硕的话语，楚风却是不予理会。那远古战斧下落的速度仍然没有减缓，虽然远古战斧下落的速度本来就不快，可是哪怕再慢，只要一直下落，迟早会落在楚宪硕等人的身上。这楚风该不会真的要杀了楚氏天族的少爷小姐们吧？众人此刻也是深深的捏了一把冷汗，毕竟不管楚风身后有何背景，可是杀楚氏天族小辈，那在大千上界都是死罪。庄主大人，此刻红发老者也是慌了，不由得看向了仙兵庄主。因为楚风若是死在楚宪硕手中，他们不怕；可若是楚宪硕等楚氏天族的小辈真的死在了楚风的手上，那他仙兵山庄坐视不管，定然是要担负责任的。莫慌，我有分寸。仙兵庄主淡淡的说道。相比于红发老者，这位庄主大人依旧风轻云淡，仿佛一切尽在他的掌握。听起这样说，红发老者才放下心来。以仙兵庄主的实力，若是他想救楚宪硕他们，那么楚风是无论如何也杀不了楚宪硕他们的。然而仙兵庄主的打算，楚宪硕等人却不知晓。眼看着远古战斧越来越近，那致命的气息也是越来越近，楚氏天族许多小辈已是被吓得屁滚尿流，就连楚宪硕也绷不住了。我输了，是我楚宪硕输了，我认输还不行吗？快给我停手！楚宪硕大声呼喊着，他竟然认输了。而当他此话说出之际，那远古战斧也是终于停了下来。你早承认败了，不就结了？楚风淡淡一笑，下一刻那远古战斧以及身上的远古战剑同时消散，楚风额头之上的雷纹也消散了，楚风的气息再度恢复到了2品真仙，而他此举也代表着他准备收手了。见此一幕，在场的许多人都松了一口气，尤其是仙兵山庄的人，
倘若楚氏天族众小辈真的死在仙冰山庄，那对于他们来说也绝对不是一件好事。楚宪硕站起身来，用那幽怨无比的目光盯着楚风，看了楚风好一会，他才开口：“楚风，今日是我楚宪硕栽了，但是来日方长，咱们走着瞧。”狠狠地对楚风说完这句话后，楚宪硕便带着楚氏天族的众位小辈直接离开了。他们走得很快，头也不回，眨眼间便消失在了远处。这也难怪，毕竟今日的他们当真是丢人丢到了家。楚宪硕身为楚氏天族的一名天才，结界之术输给楚风也就罢了，可是，在武力对决上，身为4品真仙的他，竟然输给了2品真仙的楚风，这着实说不过去。可是，在楚氏天族众位小辈刚刚离开之后，楚风却也是一大口鲜血喷洒而出，随后脸色也是变得苍白起来。虽然楚风还没有像楚宪硕那般虚弱，可是此刻的楚风也如同受到了重创一般。这是看着这样的楚风，众人皆是一惊。先前2者的对决，楚风几乎一直处于优势，也从未被楚宪硕击中过，本不该受伤才是。看到这样的楚风，人们一时之间有些想不通。看来同时施展那样的秘籍，楚风小友也是承受着极大的风险。就在此刻，仙冰庄主开口了。他这一开口，人们才终于知道楚风为何会突然这样，原来是同时施展那样强横的秘籍造成了反噬。不过仔细想想，这反而合情合理，毕竟那样厉害的秘籍，寻常人根本就驾驭不了。楚风同时施展已经是非常的惊人，所以人们并没有因为楚风受到反噬而轻视楚风，反而依旧觉得楚风了不起。不管怎么说，楚风都是以2品真仙的修为战胜了4品真仙的楚宪硕，更何况楚宪硕还不是寻常的4品真仙，那也是一位大名鼎鼎的天才。因此众人心中都对楚风落下了一个相同的印记，那便是妖孽。对于仙冰庄主的话，楚风并没有否认，因为仙冰庄主的确是猜对了。楚风同时施展远古战剑和远古战斧，承受着巨大的压力，而现在的他也的确是受到了反噬。其实远古战斧还好说，若是使用远古战斧，楚风不会这般，只是远古战剑的力量着实难以驾驭，哪怕现在的楚风也没有彻底发挥出远古战剑的力量。因此在全力催动远古战剑的情况下，楚风在施展武技就已经有些勉强，而这种情况下再同时施展远古战斧，这对楚风来说不造成反噬反而就奇怪了。当然这也只是针对现在的楚风，秘技是一种神奇的技法，随着主人力量的提升，秘技的力量也会提升，并且秘技与主人也会越发贯通，相互了解，最终融为一体。楚风相信，随着他修为的提升，他不仅会越发熟练地驾驭远古战剑，更是能够发挥出远古战剑真正的力量。只是那是以后，而不是现在。就在此刻，一颗丹药如流星一般划空而过，最终在楚风身前停了下来。这是一颗丹药，药力极强，楚风小友服下此药，可减缓反噬之苦。仙冰庄主对楚风说道。而这丹药是从他手中丢出，自然也是他赠予楚风的。多谢前辈。这一次楚风倒未拒绝，将这颗丹药直接服下，因为他知道这颗丹药的确能够减缓自己的痛苦，而楚风的身上则没有这样的丹药。这种情况下，楚风没必要打肿脸充胖子，所以自然就接受了此丹。丹药入口便立刻化作柔和的力量，融入楚风全身，灌入灵魂深处。如果说此刻的反噬之苦是正在燃烧的熊熊烈焰，欲要燃尽楚风的肉身与灵魂，那么这丹药所化作的力量便是清澈的泉水。这泉水虽不能彻底将这燃烧的烈焰浇灭，可却也能够减弱其力量。此刻在这药力的扩散下，就如那仙冰庄主所说，楚风的反噬之痛的确是减缓了不少。多谢前辈。楚风再度向仙冰庄主抱了抱拳，他是为这丹药有用而道谢，来者是客，所以楚风小友不必这般客气，这是老夫应当做的。仙冰庄主淡淡一笑，随后说道：狩猎比试已然结束，下面便进入发放奖品的环节，请诸位参赛的小友将各自所得的戒灵骨都取出来，也方便我仙冰山庄校对成绩。仙冰庄主此话说完，那些参加狩猎比试的许多人都是主动的将自己的戒灵骨拿了出来，楚风自然也不例外。而当楚风亮出自己的戒灵骨之际，无疑又掀起了一场惊叹之音，因为楚风的戒灵骨实在太多了，倘若其他人的戒灵骨只是一个小土包的数量，那么楚风则是一座山峰。楚风一个人所获得的戒灵骨，哪怕其他参赛的人全部加起来也是望尘莫及，这样的对比实在是太过震撼了一些。好厉害！那些共同参加狩猎比试的小辈们看向楚风的目光充满了崇拜之色，因为参加了狩猎比试，他们亲身经历了一切，也是非常清楚那戒灵兽的厉害以及戒灵骨获取的难度。所以不仅楚风所获得的戒灵骨是一座山峰，在他们看来，楚风也是一座山峰，是他们此生此世也无法逾越的山峰。这便是天才与普通人的差距。看来这场狩猎比试的排名已经有目共睹了，这狩猎比试第1名的奖品便由老夫老亲自颁发吧。此刻仙冰山庄的许多成员开始根据排名向众人颁发礼品，而这个向楚风颁发礼品的人则是仙冰庄主本人。仙冰庄主自看台上飞掠而下，主动来到楚风身前，而在他的手中握着一把剑，此剑魏银白色，只有3尺半长，看上去很是短小，但是此剑非常精致，不仅雕龙画凤，剑锋更是锋芒毕露，此乃一件半成仙冰，并且品质堪称极品。楚风小友，此剑名为龙凤银川，是老夫亲手打造的半成仙冰。仙冰庄主对楚风说道。竟是仙冰庄主亲手打造的半成仙冰，众人惊叹，尤其是那些小辈们更是目露羡慕之色。同为半成仙冰中的极品，可只要印上仙冰庄主的名号，那这半成仙冰的价值将大大不同。
楚风能够得到这样的奖品，自然令人羡慕。莫说小辈羡慕，就连老一辈的强者也同样是羡慕楚风。楚风小友，这便是你获得此次狩猎比试第1名的奖励。但是你其实还有另外一个选择。仙兵庄主说道。仙兵庄主此话一出，在场之人的目光都产生了一丝变化。楚风注意到了这种变化，他隐隐约约间感受到，这另一个选择怕是另有蹊跷，那未必是一个好的选择。可是楚风还是好奇地问道：“请问前辈，另外的选择不知是何选择？你可以选择直接将这把半成仙兵取走，也可以放弃这把半成仙兵，进入我仙兵山庄的仙兵库。仙兵库内不仅有半成仙兵，还有仙兵，而这仙兵库经过特殊的阵法布置，兵器能够感应到进入者的天赋，而只要是进入者的天赋达到了兵器自身的要求，那么仙兵库内的兵器便会发出感应。这就说所谓的共鸣，无论是半成仙兵还是仙兵，只要是对你产生了共鸣，那你就可以在那些对你产生共鸣的兵器中选走一把兵器作为你的奖励。”仙兵庄主说道。竟有如此好事？楚风，反正半成仙兵你已经有神龙挟持了，这个所谓的龙凤银川对你也没什么用，不如咱们去那个仙兵库试试，万一得到一把仙兵，那岂不是大赚？女王大人兴奋地说道。对他来说，这就好像是一个游戏，也是一个机会，他很想楚风去尝试一下。女王大人莫急，容我再问问。楚风淡淡一笑，随后对仙兵庄主说道：“庄主大人，我想请问一下，这么多年来，这么多次狩猎比试，可有人选择过进入那仙兵库？”楚风是想知道进入仙兵库成功的概率有多少。这自然是有，并且不在少数。仙兵庄主说道。那可有人成功的从那仙兵库内获得仙兵？楚风问道。此刻仙兵庄主笑了，他笑的可是意味深长。就这样，他笑了好一会后，他才对楚风说道：“这个问题，楚风小友倒是问到点子上了。进入仙兵库的人着实不少，但是还从来没有人能够从仙兵库内取走一件兵器。莫说仙兵了，就连半成仙兵也取不走。换句话说，从来没有人能够在这仙兵库内让任何一件兵器对其产生共鸣。”仙兵庄主说道。他此话一出，在场的众人则是一脸释然。他们其实早就知道，选择进入仙兵库的人都是空手而归，甚至已经有了一种传言，那仙兵库根本就是一个骗局。所以这么多年下来，已经很少有人会选择进入仙兵库。就拿楚仙硕来说，他已经连续9次获得第1名，但是他从来都不会选择进入仙兵库。起初人们还担心楚风不了解仙兵库的事情会上当，毕竟就算人们知道那仙兵库的事情，可是也没有人敢在仙兵庄主的面前提醒楚风。但是现在仙兵庄主自己说出了仙兵库的事情，人们也就放心了。在他们看来，只要是足够明智的人，有了那样的前车之鉴，便都不会选择进入仙兵库。既然如此，那我选择进入仙兵库。可就在这时，楚风却是笑着开口了，他竟然要进仙兵库？我没听错吧？人们惊讶，这也难怪，在有了前车之鉴之后，竟然还选择进入仙兵库，这绝对不是理智的行为。但是看着楚风那坚定的模样，人们又确定自己没有听错，原来楚风就是这样一个不理智的人。不过仔细想想，人们又释然了。倘若楚风理智，便不会在狩猎场内那般羞辱楚氏天族小辈；倘若楚风理智，便不会以2品真仙的修为接受4品真仙的楚仙硕的挑战；倘若楚风理智，今日在场的人也不会知道楚风这样一个妖孽级别的天才。楚风小友，进入仙兵库的话，你便不能得到这把龙凤银川了，并且若是进入仙兵库之后，若是没有兵器对你产生共鸣，那你可是要空手而归的。仙兵庄主提醒道。这件事庄主前辈已经提醒过了。楚风说道。这样看来，楚风小友是已经做好打算了。即便如此，那这龙凤银川我可就收起来了。仙兵庄主说话间，的确将龙凤银川收入了他的乾坤袋之内，但是与此同时，他却也从乾坤袋内却出了一物，那是一个类似水珠一样的物体。没错，如此近距离之下，楚风用肉眼来看，那就是一颗水珠。这颗水珠足有鸡蛋大小，所以楚风能够清晰地看到，在那水珠里面有着一座宫殿。那宫殿有些奇特，似是长廊一般的造型，分成2层。最重要的是，那宫殿的墙壁似是玻璃打造而成，所以这宫殿是透明的。正因如此，楚风能够清晰地看到那宫殿内的情况。宫殿之内密密麻麻的摆放着至少上万件兵器。就在此时，仙兵庄主将那水珠捏碎开来，下一刻手臂一扬，宛如瀑布般的水花冲天起。可是那水花却并未落下，竟在半空之上化作了一个小型的湖泊。此乃浮空的湖泊，而那宫殿也在这湖泊之中。它开始浮到湖泊之上，并且开始急速扩大。很快的，它便化作了一个雄伟的宫殿。这座宫殿变大之后，楚风能够清晰地看到，在这大殿的入口处写着仙兵库3个大字。而当这座宫殿变大之后，那些兵器也变得清晰起来，有刀，有剑，有长枪，有巨斧，有鞭子，也长棍。而除了这些标准的兵器外，还有着其他形态的物体，如玉佩，如手镯，甚至是吃饭用的碗，或者是装酒的酒坛。总之，各种器物皆有。但是毋庸置疑的是，这些东西皆是兵器。这仙兵库分为2个层，第一层的兵器数量最多，大概有1万多件。不过第一层全部都是半成仙兵，并且品质也是有优有劣，并非全部都是极品。而在第2层的兵器可就少了不少，只有近1000件。但是这第2层的兵器气息非凡，远非第1层的兵器可比，几乎每一件都散发着一股王者之气。而这些兵器自然便是仙兵。只不过楚风注意到，无论是第1层的半成仙兵，还是第2层的仙兵，其实全部都是假的。不仅这些兵器是假的，就连这座仙兵库都是假的。它们似是一种特殊的阵法所化，说是影像，但又不是简单的影像。楚风小友，请
仙兵庄主说话间，他大袖一卷，那仙兵库的大门便打开。楚风也不犹豫，直接拔空而起，来到了仙兵库的大门前，并且向仙兵库走了进去。这一刻，人们的目光都变得凝重起来。这浩瀚人海之中，竟然鸦雀无声，安静的只能够听到人们的心跳和呼吸。尽管这么多年来都没有一个人能够成功的在这仙兵库内引起任何一件兵器的共鸣，甚至人们一度认为这所谓的仙兵库就是骗人的，根本就不会产生共鸣。但是当楚风踏上仙兵库后，人们还是不由得散发出了期待的目光。毕竟相比于以往的那些人，楚风的天赋更好，这可是一位妖孽级的天才，所以人们对楚风还是有所期待的，期待着楚风能够引起兵器的共鸣。终于，楚风踏入了仙兵库的第一层，他已经彻底进入了仙兵库之内。然而，楚风刚刚进入仙兵库，那仙兵库内便传来了阵阵颤动之音，并且随着楚风越走越深，那颤动之音也是越来越强。下一刻，那仙兵库第一层内的所有兵器竟然全部都剧烈的颤动起来，颤动的动作实在太大，那些兵器竟然相互碰撞，传来阵阵刺耳的声鸣。我的天哪，我不是做梦吧？这一刻，有许多人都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往日里，那些人进入仙兵库，莫说这些兵器动都不动一下，就连一点声音都没有。但是眼下，当楚风进入这仙兵库之后，竟然所有兵器都剧烈的颤动，这只能说明一点，这些兵器对楚风产生了共鸣，并且这可不是一件两件，而是这第一层的所有兵器都对楚风产生了共鸣。绝世妖孽，这楚风一定是绝世妖孽，否则他又怎么会让那么多兵器都对他产生共鸣？人群之中传来惊呼之音，很快的，整个人海都炸开了锅，就连仙兵山庄的众人也是惊讶不已。庄主大人，这楚风真是了不得呀！红发老者一脸兴奋地对楚风说道：“此子的确厉害。”此刻，哪怕仙兵庄主也忍不住夸赞起楚风：“楚风小友果然非寻常之辈，竟然我这仙兵库第一层的所有半程仙兵都对你产生了共鸣。这样一来，这些兵器你就可以随意挑选了，无论是哪一件，只要你选中，那便是你的。”仙兵庄主说道：“庄主大人，我楚风可否继续前行？”楚风淡淡地说道：“楚风小友，你还想进入第二层？”此刻，就连仙兵庄主的眼中也是涌现出了一抹惊讶之色。说实话，晚辈对半程仙兵的兴趣并不大，选择进入仙兵库就是想看一看能不能引起仙兵的共鸣。楚风说道：“楚风小友，我劝你放弃吧，因为当你进入第二层之后，那么你挑战的便是仙兵，所以哪怕你成功的让第一层内的所有半程仙兵都对你产生了共鸣，可是只要你进入第二层，那么也就等于你放弃了第一层的所有半程仙兵，你将重新开始，而你能否有所收获，还要看第二层的仙兵是否会对你产生共鸣。而老夫可以负责的告诉你，仙兵可不是那么容易产生共鸣的，哪怕你让第一层的所有半程仙兵都对你产生了共鸣，可是那第二层的仙兵却很有可能连一把都不会对你产生共鸣。”就在此刻，红发老者开口说道：“这个规矩为何提前不说？”楚风问道：“是老夫的疏忽，老夫没有想到楚风小友这般勇气可嘉，竟然是为了挑战仙兵而来。但是拓跋长老所说也的确属实，这件事情其实在座的许多人都知道，我仙兵山庄绝对不会欺骗楚风小友。”此刻，仙兵庄主开口了：“的确是这样的，楚风少侠，庄主大人并没有骗你。”这一刻，在场的许多颇为具有名望的老一辈强者纷纷开口。与此同时，在场的许多人也纷纷附和。从众人的表现中，楚风可以看得出来，仙兵山庄的确没有骗他，应该的确是有此规矩。淡淡，此事你怎么看？你说我还要不要继续上去？楚风此刻并没有立刻决断，而是询问起女王大人的意思。依我看，这仙兵山庄可以赠送你任何一把半程仙兵，但是若是真正的仙兵，他们还是舍不得的。你若执意上去，难免他们会动些手脚，毕竟那只是一座阵法，而并非真正的仙兵库，而阵法往往都是可以操控的。女王大人说道：“淡淡，你是与我想到一起去了。我若执意上去，很可能是一无所获，但是我若不上去的话，倒是可以挑选一件半程仙兵。”楚风说道：“可是先前那个仙兵山庄庄主拿出来的龙凤银川已是半程仙兵中的极品，这整个第一层内虽然也是不乏极品的半程仙兵，可是最多你也只是能够挑选到与那龙凤银川品质相同的，而绝对找不到比它品质更优的。实际上你的神龙血齿如今的品质也丝毫不比那龙凤银川差，所以就算有风险，但本女王还是觉得你应该去试一试。”女王大人说道：“好，那我就听我家淡淡的。”楚风一脸认真的说道：“嘿，谁是你家的？”而女王大人则是翻了翻白眼，可是对于女王大人的白眼，楚风却是不以为然，他就像是没看到一样，反而沾沾自喜，就像真的占了什么便宜一般。我楚风愿意继续挑战。此刻，楚风面带笑意，对仙兵庄主说道：“好，楚风小友，你真是勇气可嘉。既然如此，那我们便拭目以待了。希望你能在第二层也让仙兵与你产生共鸣。”仙兵庄主说道。此刻，楚风便直接走上了这仙兵库的第二层。第一层与第二层之间，除了一层楼梯之外，还有着一道门。当楚风来到第二层的门口后，那古朴的大门便立刻开启，楚风也是直接踏入了第二层之内。进入第二层之后，楚风也是有种豁然开朗之感。虽然明明知道这些兵器是假的，可是他们所散发的气息却是如同真的一般。仙兵果然远非半程仙兵可比，这就像是真龙与蛟龙的区别一般。而一把仙兵的气息已是充满了王者风范。此刻，这近千把仙兵同在一个空间之内，那种压迫感倒是让楚风也有点呼吸困难，而这也侧面的展现出了仙兵的强大。不妙啊！
此刻女王大人也是非常紧张，她不再悠闲地盘坐在界灵空间之内，此刻她竟然站了起来，并且一双美眸不停地闪烁，其中散发着紧张的神色。因为当楚风踏入这第2层之后，这第2层的近千把仙兵不仅没有一个产生共鸣，更是连一点声音也是没有。仙兵就是仙兵，哪怕如楚风这般妖孽级的天才，也是难以让他们产生共鸣。楚风小友怕是要空手而归了，那又如何？能够让第1层所有半成仙兵全部为之而动，这已经证明了楚风小友的实力。而仙兵那般强悍，就算没有产生共鸣，楚风小友也一点也不丢人。这倒是，楚风小友已经证明了自己的天赋，这一点是谁也不能否认的。此刻人海之中议论纷纷，人们虽然都很认可楚风的天赋和实力，但是他们却也都觉得楚风此次怕是要空手而归了。然而就在此刻，那仙兵库的第2层之内，却忽然传来了一声颤动之音。原来楚风并未放弃，他已经走到了仙兵库第2层的尽头处，在那尽头处传来了一声颤动之音，是这件兵器。此刻楚风顿时大喜，他身在这第2层之内，能够清晰地听到那颤动之音是从何处传来。那是一把匕首，这把匕首为黑色，看着不像是铁制的，更像是宝石打造而成，没有华丽的雕花，只是简单的匕首。但是不可否认，它很精致，是那种简单的精致。这把匕首是一件真正的仙兵，可是它的品质在这第2层内则显得很是一般。这从它散发的气息不如其他仙兵，可以说是这整个第2层内品质最差的。但是当楚风向他靠近之后，他的颤动却是越来越强，强烈到所有人都能够清晰地看到，产生共鸣了。竟然有仙兵对楚风小友产生了共鸣，太不可思议了！若不是亲眼所见，我真是不敢相信，竟然有人能够在仙兵库内让一件仙兵对其产生共鸣。人群沸腾了，他们都无法按捺自己激动的心情，就仿佛是他们让那仙兵产生了共鸣一般。但是这样不怪他们，毕竟对于他们来说，这件事情就像是一个奇迹，而他们都是这奇迹的见证者。对于他们来说，这也是一种荣幸，自然激动，自然狂喜。庄主的大人，此刻红发老者看向了仙兵庄主。虽然先前楚风在仙兵库的第1层让所有半成仙兵产生共鸣时，他也替楚风高兴，但是当楚风让第2层的仙兵也产生共鸣后，他的眼中则涌现出了一抹慌乱。不过这也难怪，仙兵的价值远非半成仙兵可比，这对于仙兵山庄来说也是价值不菲的宝物，而他们与楚风非亲非故的，自然不会舍得将一件仙兵就这样给予楚风，这是他的本事，咱们还是要言而有信的。仙兵庄主说道。红发老者似是想要说些什么，可又不知道该怎么说，最终只能叹息一声，其中满是他的无奈与不甘。前辈看到了吗？这件仙兵似乎对我产生了共鸣。楚风笑着对仙兵庄主说道，就好像在提醒他，我楚风做到了。仙兵山庄不由得鼓起掌来，在鼓掌的同时笑着说道，楚风小友果然是人中之龙，当真厉害，竟能让仙兵为你产生共鸣，哪怕老夫也是第一次见到。男人啊，去将这暗石之笔取来。仙兵庄主此话说完，便有人进入了仙兵山庄之内。过了片刻之后，那个人再度出现之际，他的手中便多出了一个盒子，这个盒子很是精致。而当这盒子落入仙兵庄主手中后，仙兵庄主便大袖一卷，同时单手捏诀，下一刻，那浮在半空之上的仙兵库以及那浮在半空之上的湖泊，便如同水龙一般向仙兵庄主飞掠而去，最终化作了一颗水珠，与先前可谓是一模一样。仙兵庄主将那颗水珠收好，随后便踏空而行，再度来到了楚风近前。他将那盒子打开，其中便躺卧着一把兵器，这把兵器正是那暗黑的匕首，而这不再是阵法所化，这是真正的仙兵。楚风小友，恭喜了！仙兵庄主将这个盒子以及那件仙兵一同递给了楚风，多谢前辈。楚风将这盒子接了过来，脸上也挂着喜悦之色。这可是一件仙兵啊，它的价值楚风还不清楚，但可以确定的是，这绝对远非半成仙兵可比。谢就免了，这是你靠自己的本事得来的。仙兵庄主笑着说道。请问前辈，它为何叫做暗石之笔？楚风问道。这暗石之笔乃是我的师叔打造而成，这名字也是他起的。至于为何要叫暗石之笔，我也不太清楚，可能是它的颜色为黑暗之色吧。仙兵庄主说道。那我要谢谢前辈的师叔。楚风说道。为何？仙兵庄主问道。若不是前辈的师叔打造了这暗石之笔，楚风今日也将与他无缘了。楚风说道。哈哈，楚风小友真是会说话，只是可惜我师叔他已然不在人世，否则他也一定会很高兴认识你。仙兵庄主说道。已经不在人世了吗？前辈抱歉，是晚辈说错话了。楚风说道。他想着，这暗石之笔的打造者既然是仙兵庄主的师叔，那么他们二人一定是有着一定的交情的。其师叔的死，想必仙兵庄主多少会有一些伤心，而楚风提及此事，等于是勾起了仙兵庄主的伤心事。哪里的话，人生在世，哪有不死的？这没什么。仙兵庄主笑了笑，随后说道。楚风小友，可否到我仙兵山庄内一叙？楚风看得出来，这仙兵庄主是有话要问他，而与这样的大人物接触，倒也是一个机会，所以楚风并未拒绝，而是说道，能得到前辈的邀请，乃是晚辈的荣幸，只是我还有一位朋友在此，能否让他与我一同前去？楚风说话间看向了人群的某处，而这一刻，人们也都是顺着楚风的目光观望而去，人们都想知道楚风的这个朋友究竟是一个什么样的人，而顺着楚风的目光观望，人们最终将目光投在了宋喜的身上。宋喜本来躲进了仙兵山庄内，但是当他听闻楚风将与楚宪硕对决后，便立刻跑了出来，所以他也是见证了楚风是如何击败楚宪硕，并且如何在那仙兵库内让仙兵都为之所动的。
此刻，宋喜早就欣喜若狂，他是替楚风而感到高兴，而眼下见到楚风看向了他，他也是不断的向楚风摆手。只是看到宋喜后，在场之人却皆是一愣。他是楚风公子的朋友，这几乎是所有人的反应，他们都不敢相信这一切，因为相比于楚风，这宋喜的修为实在太弱了。正所谓龙配龙，凤配凤，老鼠的朋友会打洞，物以类聚，人与群分，这话还是很有道理的。而楚风与宋喜的差距着实太大了，所以在人们看来，楚风与宋喜二人根本就不像是朋友，就是他，我的朋友宋喜。然而就在人们都觉得是自己看错了的时候，楚风却是再度开口，让所有人都清楚，宋喜就是他的朋友，楚风小友的朋友，我们自然也会以上宾之礼相待。仙兵庄主说道。有劳。楚风抱了抱拳，请。仙兵庄主说道。随后楚风便与宋喜一同跟随仙兵庄主以及仙兵山庄的诸位长老再度进入了仙兵山庄。这一次可与先前不同，先前是为了参加狩猎比试，他们所在的区域也是供参赛者休息的地方，但是这一次不仅将进入真正的仙兵山庄，还是受仙兵庄主邀请，这对于宋喜来说实在是莫大的荣幸，所以他激动的哭了。怎么了？眼睛不舒服？楚风对宋喜问道。他自然是知道宋喜是哭了，但他也不能让宋喜太过尴尬，所以只能这样提醒宋喜，男子汉大丈夫，还是不要这么轻易的就哭。嘿嘿，我实在是太激动了，竟然受到了仙兵庄主的邀请，真的是忍不住了。宋喜一边擦着眼泪，一边毫不忌讳地说出了自己哭的原因。哈哈，这位小友莫要激动，你与楚风小友是朋友，莫说是我这仙兵山庄，怕是日后将有无数势力邀请你呢。仙兵庄主笑着说道。而此刻在场的所有人都笑了，包括宋喜，但人们却不知道宋喜真正哭的原因并非是受到了仙兵庄主的邀请，而是楚风敢于在这么多人的面前承认宋喜是他的朋友，并且哪怕受仙兵山庄邀请却也要带上他，这让他知道他在楚风的心中的确是有分量的。楚风是真的拿他当朋友，而绝非是可怜他，所以他是被感动哭了，是因楚风而哭了。此刻楚风已经进入了仙兵山庄之内，虽然同样受到了邀请，但是此刻楚风还是与宋喜分开了，因为仙兵庄主想要与楚风私下交谈，楚风早就预料到了这一切，所以倒也没有拒绝，因为他至少可以确定一点，仙兵庄主至少不会伤害楚风。前辈，您有什么想问的，不妨直说吧，只要是晚辈可以告诉您的，晚辈一定知无不言。楚风主动对仙兵庄主说道。哈哈，楚风小友果然是聪明人，也难怪，聪明往往也是天才所具备的一种能力，更何况是你这种天才中的天才，世人眼中的妖孽。仙兵庄主淡淡一笑，随后说道。我想知道楚风小友来自哪个上界，来自哪个天族？晚辈自百炼凡界而来。楚风说道。关于这一点他倒并未隐瞒。百炼凡界听得此话，就连仙兵庄主也是有些意外，他想过很多上界，也基本觉得楚风应该是某个上界的霸主级势力，而眼下楚风给予的答案竟然是百炼凡界，并且看楚风的模样还如此的认真，并不像是欺骗他的样子，他自然惊讶，楚风小友竟然是来自百炼凡界，那你还真是少见的天才啊。而这么说来的话，在大千上界或是其他上界，楚风小友并无亲人。仙兵庄主问道。算是吧。楚风这句话其实很是敷衍，也没有给予绝对的肯定，但是在仙兵庄主来看，楚风却等于是给予了他一个肯定的答案。若是这样的话，老夫倒是有一个心愿，不知楚风小友能否帮老夫实现？仙兵庄主说道。前辈真是会开玩笑，您是堂堂仙兵山庄的庄主，您的心愿楚风怎么会帮得上？楚风说道。这个心愿只有你能够帮得了我。仙兵庄主此刻看向楚风的目光都变了，那种目光就像是带着光芒一般，充满了期待。庄主前辈，莫非是想让晚辈加入仙兵山庄？楚风问道。正是如此啊，楚风小友可是愿意？原本楚风与仙兵庄主都是坐着的，但是说这话的时候，仙兵庄主竟然直接站起身来，看得出来他真的很是激动。前辈，实在抱歉，晚辈并无此心。楚风摇了摇头。听得此话，仙兵庄主那原本放光的眼眸顿时变得暗淡不少，但是却并没有因此放弃，而是又补充道。楚风小友若是愿意加入我仙兵山庄，老夫愿收你为关门弟子，将你当做我仙兵山庄未来的庄主培养。说实话，听到这里，楚风说不心动也是假的，他到了大千上界可以说是无依无靠，在这充满危险的世界，他这样的一个弱者是很难生存的。而仙兵山庄在大千上界虽然谈不上是最顶级的势力，但也是有着一些分量的，若是能够成为仙兵庄主的关门弟子，单单是这个称号就是一个很好的护身符。只是奈何楚风不打算加入任何势力，所以楚风还是摇了摇头道。前辈的好意楚风心领了，只是楚风真的没有打算加入任何势力，看来楚风小友是看不上我仙兵山庄。此刻仙兵庄主的眼眸不仅暗淡，其中还散发着一抹失望，而他的嘴角也是掀起了一抹自嘲的苦笑。晚辈，楚风绝非看不起仙兵山庄，只是晚辈曾发誓绝不再加入任何势力，所以还望前辈见谅。楚风起身施礼，在他的脸上也是有着一抹惭愧之色，毕竟能够成为仙兵庄主的弟子，这可是无数人梦寐以求的事。楚风拒绝了，着实是有些不识好歹。当真不打算加入任何势力？仙兵庄主问道。此话当真？前辈若是不信，大可看着楚风日后的一举一动。楚风说道。我信，老夫信你。此刻仙兵庄主已经断了让楚风加入仙兵山庄的念头，可是他眼中的失望不仅消散了，
相反，在他的脸上却再度涌现出了一抹笑意。他起初失望，是觉得楚风看不起他仙冰山庄，所以感觉有些伤自尊。但是当确定楚风并非看不起仙冰山庄后，那种不快的感觉也就随之而散了。楚风小友，老夫若是没有猜错，你应该已是蛇纹级仙袍界灵师的巅峰，你只差一个机会就可以突破这种障碍，成为龙纹级仙袍界灵师，对不对？仙冰庄主对楚风问道。前辈的眼力果然厉害，正如前辈所说，楚风距离龙纹级仙袍界灵师只是一线之隔，只是这道阻碍似乎不是那么容易突破的。楚风说道。天君炼兵谱不仅能够领悟到修武之道，同样也可以领悟到结界之术。楚风如今的结界之术能有着这样的进步，其实与此次强化龙纹血池是有着很大关系的。但是楚风也能够感觉到，他想要成为龙纹级仙袍界灵师却没那么容易，甚至比他突破修武境界还要难。老夫好歹也是龙纹级尊袍界灵师，若是连这都看不出来，那仙冰山庄庄主的位置我算是白做了。仙冰庄主淡淡一笑，随后对楚风说道，既然老夫看准了，那么老夫就有必要送给楚风小友一件礼物。仙冰庄主说话之间取出了一块令牌，这块令牌看似如同玻璃打造一般，很是寻常，但是仔细来看，楚风却发现这块令牌很是不凡，这是一座非常厉害的阵法，在大千上界有着无数的遗迹和奇地，有些奇的对修武者有帮助，而有些奇地则对界灵师有帮助。在大千上界有着一片区域，那里有着一股特殊的力量，不仅能够帮助界灵师提升精神力，还会让界灵师领悟到界灵之术的东西。这个地方名为结界仙域，结界仙域传自远古，似乎大千上界诞生之初它便诞生了，所以关于它的来历无人知晓。而在结界仙域的最中心有着一片池水，这池水位于结界仙域最高山峰之巅，却又连接着大地深处。池水往日里没有异样，可每过10年，池水就会产生变化，自池水的最深处会涌现出一股力量，那力量之中蕴含结界符文，那些结界符文乃是活体，能融入人的体内。此池名为藏灵池。仙冰庄主说道。藏灵池，楚风听得很是入神，但也好奇，于是问道，为何叫做藏灵池？相传这藏灵池最初名为天池，还在名为天池时期，其中便已然蕴藏着关于结界之术的奥秘，并且那个时候每当池水喷发之际，那结界之术蕴含的符文更是惊人。在很久以前，来自各方世界的界灵天才以及界灵师高手们决定一同探索这天池，而最终四世在那天池中探索到了什么？为了争夺所得探索之物，他们在天池之中便发起了一场大战。那场大战对于界灵师来说，无疑是一场巨大的损失，甚至可以说是一场灾难。因为那场大战之后，所有界灵师天才以及界灵师中的大师级人物全部葬身于那天池之内。之后，曾有无数人想要潜入天池深处，他们为的不再是探寻天池深处的奥秘，而是为了获得那些界灵师的宝物。然而，凡是潜入最深处的人，便没有活着出来的。久而久之，再也没有人敢进入天池深处。渐渐的，有人改称天池为藏灵池，其意便是界灵师的葬送之地。随着时间的推移，藏灵池的力量一直在逐渐减弱。事到如今，藏灵池对于尊袍界灵师已是没有任何帮助，不过对于仙袍界灵师的帮助仍是非常的显著。而算一算时日，大概2个月之后，便是藏灵池10年一次的变化之际。但是现在藏灵池的变化已经很不稳定，所以具体是哪一日很难推断。我能推断的时间也只是大概2个月之后。不过只要那变化来临，倒是会持续1日时间。你若是能够进入藏灵池，并且等到藏灵池的变化，以你的天赋，多半突破成为龙纹级仙袍界灵师。仙冰庄主对楚风说道。那前辈，敢问这个结界仙域在何处？楚风问道。这张地图记载着前往结界仙域的路线。仙冰庄主将一张地图递给了楚风，楚风赶忙打开，牢牢地记下了通往结界仙域的路径。不过楚风现在的结界仙域由远古蛇族看守，已经不是说去就能去的地方了。仙冰庄主说道。哇，远古蛇族是何来路？楚风问道。远古蛇族传自远古时期，当然虽然说是传承自远古时期，但是他们也并不知道远古时期的事情，只是祖宗是远古时期的存在而已。至于他们，其实也是属于这个时代的。远古蛇族虽是妖族，可是他们却擅长结界之术，与生俱来便具备精神力。相比于武力，他们在结界之术方面的造诣更强，而这与他们的血脉有关。虽然结界仙域并没有用结界封锁，可是远古蛇族却会不停地在结界仙域巡逻，擅闯者只要被抓住，那就只有一个结果，处死。仙冰庄主说道。那这远古蛇族实力如何？楚风问道。实力在我仙冰山庄之上，所以你可千万不要想着强闯。仙冰庄主笑着说道。可是就算结界仙域是远古蛇族的地盘，也并非其他人就不能去的吧？楚风说这话的时候，看了一眼仙冰庄主手中的奇特令牌，哈哈，你小子真是机灵。仙冰庄主笑了笑，随后说道。只要拥有这邀请令，便可以进入结界仙域，这个就当作是老夫送给楚风小友的见面礼了。仙冰庄主将这块令牌递给了楚风。多谢前辈。楚风毫不客气的将这块令牌接了过来，这是一个难得的机会，楚风无论如何也不能错过，毕竟可是有机会突破为龙纹级仙袍界灵师的。只要成为龙纹级仙袍界灵师，楚风的练兵之术也会提升，练兵之术提升，炼制兵器也会得心应手。这样一来，运用天君炼兵谱来练兵，那么楚风修武的速度也会提升。现在对于楚风来说，结界之术与修武境界已是息息相关，前辈的恩惠，楚风日后定会报答。楚风说道。哈哈，我都说了，只是见面礼，可没打算你报答我。若真是要报答，
不如加入我仙冰山庄，或者做老夫的弟子吧。仙冰庄主笑眯眯地说道。这一刻，楚风没有回答，只是跟着仙冰庄主傻傻地笑了。但是仙冰庄主是何等的人物，尽管他仍不想错过楚风，可却也看得出来，楚风的想法很是坚定，所以也就不在这个问题上继续纠缠。前辈，有一些事，晚辈还想请教一下。楚风说道。你说，只要是老夫可以告诉你的，那么老夫定然知无不言。仙冰庄主淡淡的笑道。他竟让拿楚风的话来回答楚风。晚辈来自百炼凡界，凡界那种地方，对于修武的了解总归有限，所以有一个问题想要请教前辈，那就是仙法与仙境武技这两种手段可有何不同？楚风好奇地问道。当日，楚风在那平原世界中捡到了一本仙境武技，楚风曾尝试修炼过，可是实在太难了。那仙境武技对于修为有着极高的要求，至少现在的楚风还远远不行。楚风推断，怕是要天仙境的高手才能修炼仙境武技，但是那楚宪硕却施展出了所谓的仙法，所以楚风推断，仙法与仙境武技一定是两种不同的手段。楚风其实是想要了解一下，仙法这两种手段当然很是不同，仙境武技是武技，而仙法则是一种法术。武技你是知晓的，武技以武力为根本，只要掌握施展法门，并且实力足够的话，便可反复使用，这本是修武者最强力的攻击手段。但是仙法是武力结合精神力的一种手段，并且最重要的是，仙法有限制，这个限制就是仙法在一定的时间内只能施展一次，施展一次之后便无法再继续施展。就比如你与楚宪硕的对决，他那一拳轰出之后，无论胜负，他都无法再继续施展那个仙法了。仙冰庄主说道。一定的时间之内只能施展一次，那么这个时间大概是多久？楚风问道。这个其实是因人而定的，根据修而定。目前在大千上界，仙法施展间隔时间最短的是半个时辰，目前能做到这一点的只有一个人，那便是大千上界第一强者楚氏天族的族长。而仙法施展最长的间隔也只是1日时间而已，当然这间隔是指同一种仙法之间的间隔，不同的仙法是可以连续使用的。就比如楚宪硕所施展的仙法天师拳，他对你发动一次之后，若想再次发动，怕是要1日之后才行。但是他若还修炼了其他仙法，那么就可以在施展仙法天师拳之后，立刻对你施展。仙冰庄主说道。原来如此，晚辈知晓了。楚风说道。并且仙法与武技一样，根据强弱是有段位之分的。仙法从弱至强分为9段，第一段至少要在3品真仙才可以修炼，但是正常人起码要5品真仙才可以修炼，所以楚宪硕在4品真仙便修炼了一段仙法，才会让人惊叹，因为这说明他是一位修武天才。至于2段仙法，至少也要6品真仙的境界才可以修炼，正常人要8品真仙才可以修炼，以此类推。简而言之的话，1段仙法到3段仙法是真仙境之内可以修炼的，但是2段仙法到6段仙法必须是天仙境的修武者才可以修炼，至于7段仙法到9段仙法，那就必须是武仙境界修武者才可以修炼。仙冰庄主很是详细的为楚风讲述着。那仙法与仙境武技哪个更强？楚风问道。其实相对于仙法，仙境武技更为稀少，至于强弱的话，其实仙境武技本身也是有着强弱之分，这个很难准确的评判。但是以我来看，哪怕最弱的仙境武技也要强于3段仙法，而至于更强的仙境武技便难有定论了。在大千上界的历史中，就曾有人用仙境武技对抗了9段仙法，并且最终取胜了。当然这件事只发生过一次，也只在那个人的身上发生过，不排除他自身的能力等原因。仙冰庄主说道。前辈，敢问此人是谁？楚风很是好奇，因为他已经听懂了，虽然说最弱的仙境武技也要强于3段仙法，可是正常情况下的话，仙境武技也只是强于3段仙法或者4段仙法、5段仙法，可是绝对不可能强过9段仙法，因为这之间的品阶差距实在太大了，是一个很难跨越的品阶。而那个人却能够凭借仙境武技战胜仙法中最强的9段仙法，足以证明此人非常得了。再加上他是大千上界有史以来唯一一个做到这一点的人，楚风觉得此人绝对是一个人物，尽管还不知道他是谁，但是楚风对他已是非常敬佩。呵呵呵。然而对于楚风的这个问题，仙冰庄主却并没有回答，反而意味深长地笑了起来。莫非庄主前辈是有难言之隐？此人不能告知楚风吗？楚风问道。他看出来了，仙冰庄主并不想说出此人的名字，此人的名字在如今的大千上界的确是一个忌讳，不过此处没有别人，告诉你也是无妨。说来倒也有缘，此人与你同姓，也是姓楚，他叫做楚轩辕。仙冰庄主说道。竟然是他！楚风很是惊讶，他的内心既激动又兴奋。楚轩辕是谁？那可是他的父亲啊！得知自己的父亲竟然做到了这种事情，身为儿子的他自然非常的骄傲和自豪。楚风小友听过楚轩辕？此刻仙冰庄主倒是有些惊讶，在他看来，楚风来自百炼凡界，连仙法是什么都不清楚，竟然知道楚轩辕，这着实让人感到意外。毕竟如今的楚轩辕在大千上界可是一个禁词，几乎很少有人会提起他，就算提起也是熟识之人，私底下聊起而已。这种环境下的大千上界基本上很难听到关于楚轩辕的事情了。来的路上曾听人提起过，但是并不了解。这楚轩辕应该是楚氏天族的人吧？为什么前辈不愿意提起他的名字呢？并且我听那路人提起的时候也是小心翼翼，似是不敢让旁人听到一般。楚风根本就没有听到什么路人提起过自己的父亲，他知道楚轩辕，那是因为楚轩辕是他的父亲。但是楚风从仙冰庄主的反应中意识到了不对劲，所以他想问出个所以然。楚轩辕
不仅是处世天族之人，他更是大千上界有史以来天赋最为惊人的一个天才。在他之前，只有一个天才能与他媲美，那便是他的父亲楚汉仙。当然，也只是媲美。在我看来，哪怕是楚汉仙的修武天赋，也不及楚轩辕。楚轩辕的修武天赋当真惊艳绝伦，绝对是大千上界前无古人后无来者的存在。说句不中听的话，楚风小友，虽然你的修武天赋已是堪称妖孽级别，在整个大千上界都是少见，可是，在老夫来看，你若与当年的楚轩辕相比，还是有着很大的差距。至少在如今的大千上界，妖孽级的天才不止你一个。可是，在楚轩辕的那个时代，天才便只有他一人，并非是那个时代没有天才，只是他的锋芒太盛，完全掩盖住了其他人。若用光芒来形容天赋话，楚轩辕便是日月，而其他天才则是萤火。当仙兵庄主提及楚轩辕的时候，就连他说话的语气都开始变得激昂，甚至就连他的目光都产生了变化，就仿佛在他的眼中再度浮现出了楚轩辕的身影一般。而那个身影是连他都为之折服的存在。只是可惜，楚轩辕他曾做出过一件事，已经被楚世天族驱逐出了楚世天族，并且自此之后，就连他的名字都成为了大千上界的禁忌。楚世天族并不允许他的事迹流传下去，楚世天族亲手埋没了这个绝世奇才。所以楚风啊，千万不要对任何人说关于这楚轩辕的事情，尤其是在楚世天族的面前，更是不要提起，否则可能会引来大祸。仙兵庄主很是认真地对楚风说道。晚辈明白。楚风说道。不过话说回来，楚风小友，你也姓楚，并且还拥有天级血脉，甚至还修炼了神罚玄功。我很好奇，你是来自哪个天族？莫非在百炼凡界也有楚世天族？忽然，仙兵庄主目光一转，另有深意地看向了楚风。